可以說在《水滸傳》中給人留下深刻印象的人物就是宋江或是武松，但在当今社会广为流傳的人物却另有其人。他在《水滸傳》中并不起眼，而他的妻子可以说无人不知无人不曉。他又矮又醜，經常挑着燒餅在大街上叫賣，雖然心地善良，但給人的感覺十分弱弱。但他的妻子潘金蓮卻是一個十分美麗楚楚動人的女人。在《水滸傳》中，潘金蓮是不得已才嫁給了武大郎的，而後面的故事就是大家耳熟能詳了。而在1992年冬天，武大郎的後人就挖出了武大郎的古墓。古墓中，武大郎身高1.8米，而古墓是座玄棺木。專家打開棺材後，揭開了一個1000年的騙局。跟武大郎同葬的還有一具女主人，女主人就是赫赫有名的潘金蓮。而在墓誌銘上，武大郎是一個縣令，而並非是賣燒餅的小商販。至於潘金蓮更不是水性楊花的女人，那到底是怎麼回事呢？是歷史欺騙了我們，還是後人改變了現實？點個關注，點個讚。我們接着往下看。大家都知道，我國民間重要的遺產一直是以歷史悠久和文化古韻作為代表，而且膾炙人口的文化遺產，以四大名著及其背後各種衍生出來的戲曲、相聲等，受眾的群體尤為廣泛。而四大名著裡面比較特殊的一本《水滸傳》裡面的各種故事和人物，更是各個受眾階層茶餘飯後的重要談資。而在這部描寫當時北宋官場以及民間對立面的小說中，武大郎絕對是其中一個十分著名和重要的配角。西門慶、武大郎、潘金蓮這三位的人物知名度絕對在歷史上排得上號。而其實對於武大郎這個人，讀者對其有點嗤之以鼻，因為在大家的印象裡面，武大郎是個唯唯諾諾、長相醜陋的矮子，並且無論是從自身的財力和外貌魅力等來對比，的確和西門慶有很大的差距。那麼就是在這種的人物塑造裡面，武大郎因為的的確確的弱勢形象以及悲慘遭遇，以及潘金蓮的惡毒和水性楊花，形成了巨大的反差。在歷史中，潘金蓮這個名字簡直就是被釘在恥辱柱上面。那麼在真實的歷史上，是不是真的存在武大郎和潘金蓮的故事，以及這對夫妻的個人遭遇和外在形象，是不是真的如同《水滸傳》裡面描寫的那麼不堪呢？並且作為《水滸傳》作者的施耐庵，是不是也後悔寫下了這一段篇幅？一切要從河北的武大郎墓地被發現，揭開800多年的騙局說起。武大郎原名武直，籍貫位於現在的河北邢台市清河縣。根據當地的人介紹，清河縣地區姓武的人基本都是武大郎的後代，並且當地人基本上對於自己祖先在《水滸傳》裡面的形象和結局感到憤憤不平。在1992年，武大郎的墓葬被當地人發現。在發現了武大郎的墓葬之後，當地相關的考古隊立馬來到現場進行相關的工作。來到現場之後，根據固有的印象以及歷史上的描現，武大郎的骸骨應該的確是矮小的。但是在打開了墓穴之後，考古隊發現男性的骸骨有1.8米左右，而這一座墓葬還是一座合葬墓。更讓當地人和考古隊吃驚的是，合葬墓裡面的女性，根據墓誌銘的介紹，發現其本人的確叫潘金蓮，而墓誌銘對於武直，也就是武大郎生平的描寫，更是直接推翻了《水滸傳》裡面對於武大郎的固有印象。原來根據墓誌銘的描寫，武大郎並不是整天在清河縣走街串巷賣燒餅的小商小販，而是當地的名士加上讀書人。其小時候家世貧困，父母雙方都有一定的財力和爵位，但是這一切並不阻礙武直發奮讀書，而努力的結果就是讓武直考中了進士，成為了陽谷縣的縣令。而在為官期間，武直做事勤勉，為人清廉，深受當地人的愛戴。隨着武大郎墓葬的挖掘，進一步顯示潘金蓮也並不是什麼大戶人家的女僕，而是一位知府的千金小姐，並且從小飽讀詩書，才貌雙全，
潘金蓮從小在當地就以賢惠著稱，並且嫁給武直之後，夫妻兩人也是相敬如賓，恩愛非常，成為一段佳話。因此，在《水滸傳》裡面描寫的出軌一事，自然也是沒有的。根據墓志銘的描寫，潘金蓮還為武直多次生兒育女，堪稱模範家庭。那麼，潘金蓮在藝術塑造上的不堪，又是怎麼來的呢？根據當地的資料，並且結合墓志銘，原來武直早年貧困，差點因此錯過了科舉。但是在朋友們的幫助下，武直終於考中了進士。但是在這幫資助武直的朋友中，有人卻在看見武直高中後，便來投奔武直。這位朋友來找武直的緣由，就是希望靠着武直仕途，幫助自己謀私利。但是武直是個正直的人，一口拒絕了這等要求。但是对於朋友的恩情，武直還是拿出自己的私人財產建造一座房子，準備贈送給那位朋友。但是這位朋友一直覺得武直是刁難自己，於是一怒之下離開了武直。在路上，這位碰了一鼻子灰的朋友越想越氣，於是一路上各種造謠武直的黑點，其中就有編排潘金蓮出軌的事情。當這位武直的朋友回到老家的時候，卻看見了武直委託當地人給其修建的房子，心中也是十分的悔恨。但是木已成舟，經過3人成虎以及一路上的各種一傳十十傳百，武直夫婦2人光明磊落的身份就被無端打上了污點。而就在這種風言風語之中，恰好寫《水滸傳》的施耐庵也聽說了這一段的故事，於是在自己的藝術加工中，武直成為了侏儒，並且還慘遭妻子的出軌和毒殺。於是在800年以後，武大郎還是依舊懦弱無能，潘金蓮直接更是成為了水性楊花的代表。不過無端躺槍的武直能在一開始就對着自己的朋友說明自己的難處，以及如果及時向朋友說出用自己私人財產建造了一間房子，那麼這裡面的相關誤會肯定也就不會產生了。不過在近乎1000年之後，有施耐庵的後人來到了武大郎的墓地之前，撰寫了一副對联贈送給了武潘2家人的後代，用來表達自己的歉意。而在現在飛速傳播的網絡消息中，類似如此多烏龍更是比比皆是。而對於這些流言蜚語的認定和鑑別，也是阻止各種後續次生災害的重要組成部分。